另一头，我们来聚焦到这民众党主席的补选将在2月15号登场。率先上党的是这2月8号和2月14号的政见发表会。民众党证实了政见会可能会以辩论的方式来进行。而民众党立委黄国昌被外界称为是战神，这党内曾经就吐槽说谁敢跟黄国昌来辩论。如今他有可能会对上这民众党的前立委蔡壁如，各界是相当关注。我会希望赖清德主席能够勇敢一点。接受这个出来公开辩论的邀请。熬个时间我跟你公开对谈没有问题啦。对，但是希望委员不要在脸书上说我们讲的都是屁话了。一句变，从2017年到2024年，从总统赖清德到大法官，民众党立委黄国昌不改大炮个性，四处发送辩论战帖。这回他的辩论对手可能就是同党的民众党前立委蔡壁如。政见发表会的形式、内容与方式，会由选委会开会后再决议，所以很明确回答的问题，辩论是选择，是方式之一。民众党主席补选在2月15号举行，将由黄国昌对上蔡壁如。率先登场的是2月8号和14号的政见发表会。民众党秘书长周瑜修不讳言，考虑以辩论的方式进行。各界分析，黄国昌是现任立委，首任议事攻防，目前还担任民众党代理主席，在党内位居领导地位。另一头蔡壁如则被视为民众党创党之母，在2024年的立委选举中虽然落败，却打出一场漂亮选战，熟悉地方经营，两人各有所长。任何有资格参与党主席补选的同志们，大家都有权利来加以登记。那我相信，透过良性的竞争，彼此砥砺。面对来势汹汹的蔡壁如，黄国昌平常心看待。不过现在传出，民众党早就构思过党主席选举要办初选辩论，却因为有人吐槽谁敢跟黄国昌辩论而作罢。如今政见发表会可能会变成辩论会，或许真能看到战神黄国昌重出江湖。就像袁尚轩台北什么的。带观众朋友来聚焦这国会的朝野攻防，立院审查今年度的总预算案，各党团持续角力。这国民党团滥砍预算，酝酿这大罢免潮升温。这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提案要删除公示23亿的预算案，甚至以丢掉那只要饭的碗来开枪。这影视圈此话一出，可是掀起了哗然。现在传出不少金门的民众不满，甚至准备组团罢免陈玉珍。那说到在野党团的大量提案呈现，引爆社会反弹，有蓝委坦言了，这党内呢目前是确实分成两派，但是区立委叫苦，没有被点名罢免的也被列入了名单里头。这台中市的罢免团体表示了，这联署书收件倍增，比起过去单日成长了2-3倍之多。那我们还要看到了，在这个昨天呢登场的这个草屯的镇长补选，国民党的简四胜呢获得了压倒性的胜利。国民党信心表示了，显示出了基层的民意，反映出对绿营执政的唾弃，更是喊话不要操作恶意的罢免。而国民党的党团内部表示，因着民进党发动着蓝委的大罢免，在党势必会发动着罢免执政党立委反制，会将这国家资源投进去，最终可能会有4种结局：是全民厌恶罢免，双方互相罢免导致平手局；再来假设罢免呢真的是开战的话。最后，这绿委如果都被罢免3席次的话以上，等于让赖政府提前的宣布跛脚。但是如果民进党罢免大胜，补选能否净胜6席，也是一个大问题。说不理解这赖清德的自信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而另外，针对了疾管署的防疫预算也被砍，资深媒体人石柏明夫就直言了：如果中国再次的发生疫情，台湾人可能没有办法派人去中国的现场考察，因为这出差预算全都被在野党砍光了。当前这蓝绿党团隔空互杠，总预算要过关，恐怕是没这么简单。汐止火车站站前罢免国民党立委廖先祥的公民团体收起民众的联署书，传出民众党内锁定新北市叶元之、廖先祥跟台中3位卢秀燕的子弟兵，认为在这5个选区有机会翻转罢免成功。民进党发起大罢免，无非是想要让国民党的区域立委分心，无法用心的监督执政者。国民党不会退却，我会响应柯总召的呼吁，大家团结迎接大罢免，才能终止蓝白国会乱象。民进党团喊出大罢免时代，要党公职全都投入，不少立委都已经画虾跟上，但民进党中央的态度一直很模糊。倒是国民党收下挑战书，全面开战。你一定逼得我们非得去的时候，我们只好迎战了，要战就来战嘛。是，那最后看是谁会多几席，谁会少几席，是走着瞧嘛。这样子的一种挑衅的一个说法，实在是有失于国民党泱泱大党。我也呼吁全民大家就一起好好的来看
蓝白到底怎么样来审查我们的一个总预算。国民党内对于罢免潮也开始焦虑，部分立委认为大量提案删除预算，收到四面八方的抗议声浪，但党团最后却又收手，只删除部分预算，会收到来自选民的质疑，替罢免加温。原来要删3000多亿，后来删的比较少。这个呢，我想我们也尊重党团干部，内部当然会有不同的声音，可是，一旦提出来了，党团民意了，那么大家炮口就一致对外。国民党紧急撤除大手笔删预算的提案，虽然解释说这是跟行政部门谈判的筹码，但伤敌1000，自损800，罢免热潮持续燃烧。记者赖凯成、林拉台北报道。